是建中跟我们的中山大学附中啊，我们写的比较小一点，就是国光啊，中山大学附中的学生当中。好，这个在国学讲堂里面有这个高山师范的辩论赛，那题目是台湾因子的，那我们等一下看到台湾立法保障研发人员拥有基因改造生物的一个权利。好了，这场辩论啊非常精彩啊。那这建中同学啊，我们看一下，还可以回忆一下啊。好，这是建中的同学，那个手势啊什么都有的，你看到没有？看到没有？好，这是我们的附中的同学，这是我们建中的同学，附中坐那边，建中坐这边啊，辩论的坐第一排啊。然后辩论完了以后，这建中的老师、生物老师这些啊，这是校长啊，现在是台中市副市长。哎，然后呢，我们出来了，然后呢，校长在讲话，然后我们合照啊，然后就大家再见。好了，我们介绍这个干嘛呢？你看到这个题目哈，你要晓得我们要有一个辩论赛，我们在这个 schedule 里面就有排啊，有两场哈啊，你们知道自己是哪一组哈，今天会抽签，你是如果抽到第一场，因为我不知道是你是 A 还是跟 B 变还是 B 跟 C 变，我不知道哈，还是什么，反正你会有两场，有一场你要做准备去辩论的，有一场你要做裁判啊，哎，都要做预备哈，你们交的这个总共的报告还有上台表现的那些东西呢，有团体成绩，有个人成绩。好，我们来先介绍什么是辩论赛啊。我们由我们的实辩社社长啊，我们欢迎一下啊，来为我们来介绍啊。你们有没有拿到这张讲义？第一场辩论会那个讲义有哈？好，请。好，请舒婷同学来，再一次热烈掌声。很荣幸来到这边来跟大家简单的讲解一下，就是奥瑞哥辩论比赛的规则。那想要了解一下，在场有参加过辩论比赛的吗？有参加过举手看一下。哦，其实有，但是数量不多，对不对？好，那我现在就简单介绍。目前台湾的比赛制度比较偏向于新式奥瑞冈制度，这是一个比较过程比较紧凑，而且是比较能够深入去探讨一个议题的辩论赛制。那可是它的缺点是在于，因为它太紧凑了，所以它比较没有娱乐的效果，所以可能会略为无趣。但是这个比赛它非常适用于在于政策的讨论。那如果你们想要去讨论一个议题，那用这个辩论比赛其实可以做很深入的探讨，就正反双方而言。那这场比赛你们之后比的赛应该会是333制。所谓的333制就是申论时间、质询答辩时间跟结辩时间各为3分钟，那最多可以多延长半分钟，所以就是每个人在申论跟质询答辩就是准备3分半的内容，然后上场来跟对方去做质询或者是讨论这样子。参赛人员基本上是由三个人，就是正方也是三个人，反方也是三个人，然后由一方来担任作结。不过因为听说你们一组的人数比较多，对，所以可能会有第四个人来担任结辩的部分，所以你们到时候小组可以讨论看看谁要当一辩、二辩跟三辩。那等一下我会介绍就是每个辩次他们主要负责的工作是什么。接下来看一下比赛的流程，大家手上都有这一份资料嘛？那看一下第二页，第二页有一个辩试顺序，那旁边有一个简图，它基本上其实讲得蛮清楚的，就是谁先上来申论，然后谁要来质询。那简图就是在传达这个讯息，就是正方有一二三辩，反方也有一二三辩。所以正方一辩申论完，就是由正方一辩来申论。那他申论完3分半时间到了，那就由反方二辩上来质询。那正方一辩不要下台哦，他还是要留在台上继续做答辩的部分。
方交错的去抛出你们的论点，那跟提出你们对于这个题目的种种意见，所以是正反交替的。所以两方一辩也上来申论了他们自己的立场之后，正方三辩就要上来做质询。那接下来其实都是很规律的，再来正方二辩，反方三辩，接下来是谁？如果照顺序来的话，知道吗？接下来是反方二辩，对，然后正方一辩，然后最后就是正方三辩，反方一辩，然后还有反方三辩跟正方二辩。到这个时候，其实每个人都有了自己的申论时间，都已经结束了。那质询答辩也到这边是属于最后一个阶段。那到这里之后，因为刚刚大家都抛出了很多的问题，所以会给大家一点点的时间，大概2至3分钟，会有一个小小的结辩。那结辩的工作主要就是统整刚刚六轮质询答辩跟六轮申论场上所丢出来的东西。那你要整理完给评审知道，为什么我们要相信你们那一方，那为什么我不支持你，这边可以吗？然后接下来我来介绍一下什么是申论、质询跟答辩。申论其实每个人基本上每个人都会经历担任这三种身份。那申论主要就是，其实申论是比赛的重点，抛出你们对这个议题的见解。那正方一辩，正反方的一辩是最先上来的人嘛？那最先上来的人是第一个讲话的。所以我们要了解你这个持方，就是你要站反方还是正方的立场，就是由正方一辩开头的。所以其实一辩基本上是可以准备稿子，那你可以就稿子的，可以看稿子念这样子，然后来阐述你们这一方站在这一个立场的原因理由是什么。那二辩的话主要就是承接攻击咯，因为正方一辩已经抛出了你们的论点了，那也有人上来问过你们问题，总是会有被攻击到的地方，或者是好像对方还不是很清楚你们在讲什么。所以二辩主要的工作就是承接攻击跟防守的部分，你刚刚被问倒的地方你要赶快跳出来澄清，不是，我们不是这样，我们应该是怎样怎样。那攻击的部分就是针对刚刚正方一刚刚对方讲的内容去做攻击或是去做挑战。三辩的工作就比较特别了，因为三辩已经到了比赛的尾声了嘛，所以为了能够让战场更加的清晰，然后让台下的裁判评审知道你们到底在讲什么，所以这时候要做一个叫做损益比的，就是把你们好的东西跟别人不好的东西拿来做比较，然后让我们相信你这方才是正确的，我们应该支持你才对。这是申论的部分。那质询呢？质询其实就是针对对方刚刚讲的东西去做提问嘛。那我个人觉得比较重要的是守质。守质是什么？就是第一个上来问问题的人，就是正方一辩上来申论完了，是由反方二辩上来质询嘛？那这时候反方二辩担任的工作就是守质，为了要让接下来的比赛能够有一个完整的脉络，所以守质很重要的任务就是你要框论点喽，就是你要针对刚刚对方讲的东西，然后跟他说好，那你刚刚讲的第一点、第二点、第三点分别是什么？那我们接下来的比赛就你刚刚提出来的这三点论点来做讨论，其他阿里拉扎的就不要再理他了。那让整个比赛能够更加的清晰，那脉络也会很清楚、很流畅。所以这是框论点最重要的工作。再来，质询其实有必最切记的一个问题就是质询申论化，
因为你是上来问问题的，每个人都有他的申论时间跟质询时间。今天你的身份是上来问问题，那你就好好的问。所以质询者基本上你抛出来的都要是问句，而且是切中问题的问句。那你不要上来就说，哎，我觉得你们不是这样，因为怎样怎样，这就变成申论了，对不对？所以基本上其实是很需要去避免这个质询申论化的，这样子比赛才会有交锋，一问一答，在质询答辩的过程才能碰撞出火花。对，那答辩的工作其实就是很简单，因为你刚刚申论完了，现在有人上来问你问题，那你就是针对对方问你的问题去做回应。那如果你今天是答辩方，你就不要想要问对方问题，因为你总是有问别人的机会嘛，只是现在还不到时候而已，可以吗？这个是属于辨识职责的部分。这到这边有没有什么问题？可以吼。身份的时候不可以咨询的，咨询的时候不能做身份。对，就是身份要搞清楚。那其实在，同学手上的这个表格里面啊，有一个申论部分，一辩、二辩、三辩都有把他们该做的工作很清楚的条列出来。那你们到时候去准备的时候，可以根据你们所持的身份、你们所站的立场，去就这个表格来做准备。那在下面的那个辨识性质啊，它其实有把你正一一开始申论你要做什么，反二质询的时候你要问什么的那个流程跟你们的任务，其实有交代的很清楚。那大概照这个流程走，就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了。再来，刚刚有助教有跟我说，你们接下来的比赛题目是我国应推广基因改造食品，所以就这个题目而言呢，我们就知道喽，正方他所持的立场应该是我国应推广基因改造食品嘛，那相对的反方就是我国不应推广基因改造食品。就这个题目而言，我可以说一下我的想法。对，我刚刚在听到这个题目的时候，其实我觉得这个题目其实很有趣，因为基因改造食品是我们在目前在这个社会上很常面对到的一个问题，而且是充斥在日常生活中的。那基于基因改造食品，它还没有一个定论是它是完全友善的，还是它其实是有害的情况之下，这个比赛的讨论的层面就非常广了。各位可以想想看，如果就正方而言，他们所持的是要推广基因改造食品，那基因改造食品有哪些是值得去推崇的呢？像是我刚刚想到的，像是基因改造食品它可能可以减少病虫害，那它可能可以让粮食增加，它可以减缓就是人口的粮食危机，诸如此类的。可是反方的立场就来啦，如果正方那么厉害，那反方就不用打了，对不对？所以反方其实也可以想想看，基因改造食品它在安全上是不是完全无虞的？那究竟是经济的价值高呢，还是健康比较重要？那这些东西都是可以提供给正反双方去思考的地方。那根据我刚刚讲解的辩论的部分，有没有哪些同学有不懂的，可以现在提问，然后我帮你解惑这样。如果你有问题，赶快来问一下。就是你们四个礼拜以后要辩题题目，你们还有时间准备，每一组的同学要分配你的任务。没关系，如果一时之间没有什么问题的话，我有留下我的那个 email， 那大家可以在辩论讨论，在资料的查询上，或是在论点的讨论上，甚至是辩论规则的辨识要担任哪些工作，都可以写信来询问我。对，那我会尽力去为你们解答。那最后如果还有想要继续去探讨辩论的
你们没有时间写信也可以，那个礼拜一晚上到活动中心有那个诗篇社的社课时间，你们也可以就用这个时间来那个问我，就是有关于比赛的种种问题。对，那我今天的讲解就到这边，谢谢大家。好，谢谢。如果你们会不清楚的话，还可以可以问哈。好的，谢谢你。好，我们再次热烈掌声来感谢我们诗篇诗社长来为我们讲解哈。如果你还不清楚，那个你们用组做单位，免得一直去烦他哈，用组。因为每一个组会可以选一个组长，那个组长不一定是在辩论的什么什么哪一个辩哈，但是你每一个组呢同学坐在一起，然后以后上课呢有小组分组的讨论，然后彼此认识熟了以后呢你要打团体战的时候哈很多的成绩是团体的哈。好，我想有一些同学因为今天才第一次上课，我们已经上过四次。这今天应该第四次了啊，希望你去拿到第一次上课的时候有一些规定。好，那个上个星期可能还也有人加选啊，上个星期加选的时候我们黄老师说有人在那个看手机，现在有个人在看手机啊，如果你是第一次上课没来啊，我就原谅你啊，第一次上课我们都讲得非常清楚啊。我上课不让你看手机的哈，我都会过去讲的哈。上课也不要睡觉，然后你听了，然后你在那个小组里面讨论的时候，你如果不贡献，我们有一个同学他写 email 给我说啊，那个都是就是有同学他玩讨论的时候都不理人家，就好酷的样子哈，都让别人去回答，反正我们是团体嘛，加分的时候一起加，你不要这么酷哦哈，你要贡献你的那一份。让团体成绩高起来，你的分数才高，知道吗？我们学习了很多东西在辩论的时候，你可能学习怎么样推理那个逻辑，怎么样思考啊，这些通通会学到团结啦，分组合作，那个跟别人怎么样把心里的话说出来，人家说出来，然后你们才会有共同的结论如果你保留，他也保留，大家就讲都没有什么可以得胜的了。那我们谢谢刚才诗篇社社长已经做了一个小小的 introduction， 今天的课其实要讲这个，就是你今天要认真听的意思就是什么基因改造啊，基因改造的生物嘛有基因改造的食品等等都有好我们课还是在生物科学跟农业的部分，农业的第三个部分是基因改造生物，所以你就知道我们已经上过的课包括了，因为你第一次来的话你应该晓得生物品种的培育，还有生物这个病虫害疫病的防治等等都已经上过了那今天的教学的三大目的目标我要做到的就是让大家了解基因改造生物它发展的现况是怎样，第二个呢要比较这些基因改造生物它的优缺点，然后让你们了解它在人类社会对我们生态有什么影响，第三个呢我要让你们知道这些基因改造生物会引起在社会上什么疑虑然后呢有没有我们有没有什么办法去管理规范，你听了这样的课以后你再开始去做准备，好像已经出了全部讲那么多，只不过小小的简介，你跨了那一步以后呢，你后面你自己要找资料，你分组里面你要选出，等下课的之前你最好就已经知道了我们大家一起收集资料，我们大家一起怎样，然后留下联络的这是你们的功课好，那我们今天会三分三段讲，就按照刚才的目标我会让先介绍现况，第二个介绍它对生态的影响，第三个会介绍基改生物它的安全评估，还有我们现在有什么规范的方法好，我的前言了其实呢，我们说农业，我们在这个时代就是我们做的，这整个的是我们人类文明史上非常重要的关键，一直到今天，我们还在不断的做这些东西呢，今天呢，还在为了要让我们的品质提升，让我们那些产品里面的蛋白质的量或什么的量要增高含什么的量要多我们就常常做这一个什么基因改造这个事，只不过是其中的一个方式。现代生物科技呢做这个基因改造能够解决很多的问题，但是也会造成
并且也已经今天介绍给你啊。那现在呢有哪些？以前呢我们是配种，对不对啊？有的人就拿这个白的羊跟黑的羊配在一起，为什么都生的黑的呢？啊，就知道后来才知道，不是那时候知道显性嘛，慢慢知道它不是用颜色而已，还有强壮，还有肉，还有什么选择高大，选择什么，慢慢就筛选，把一些不好的那些性状让它去掉，你要的那些性状，所谓的好是人类希望的，不一定是对它在野外生存好，可是人类希望它怎么样啊？希望它力气大啊，拉车也怎么样？希望它高大一点，打仗的时候可以跑得快点，站得这个比较，就用这个，希望它飞得快点，赛鸽对不对？我去选，人类用这些方式，但是因为以前没有这个基因可以从一个物种放到另外一个物种啊，以前比如说鸽子的就是鸽子的，你要赛鸽，你不可能拿一个什么老鹰的放在鸽子里面，或者你认为谁飞的就那个捷豹哈跑得最快哈，然后我把它的基因放在这个什么瓜牛的里面，没有办法的。过去呢，物种的那个界限很难跨越啊，因为我们只能做这个。哦，同一个种在那边选，对不对？啊，现在呢，现在的生物技术发展可以让不同物种基因被重组在一起。啊，我们以前叫杂交，还骂那一些东西，说哎呀，这个是杂种，其实那是好的啊，就是我们要筛选的时候，我们要选这种东西。可是呢，我们用的是这个名词，不叫杂交，不叫这个，我们叫的什么？叫做重组啊，基因的重组，基因重组，重组子代，不是杂交的子代。啊，在重组，因为你先用基因去做的，那用这个不同的基因，我把一个生物的基因放到另外一个生物里面，哇，跨了物种，克服了很多育种技术上的困难，就可以，我现在可以培养那些我要的了，我要抗冻，让它不会啊，寒冷的时候会被冻死啊，不会被那个霜哈、掉下来它就冻坏，对不对？我的番茄，我的草莓，我的什么都耐这些东西。好、我挑了一些好的啊，这个优质的啊，放在里面。好了，这些呢，经过基因被改造的，经过人类改造的这些生物啊，结果呢，后来对我们人类生活、现在的生活有很深的影响，而且呢，影响深远。好，我们来看一下，你有没有看过一些标志啊？你去那个超级市场，你买的时候，你有没有注意那些你买的东西？有看过？基因就算你这个含基因改造成分，有看过这样的人举手？有哈，好放下。嘿，反过来有没有人看过不含基因改造成分的？看过的人举手，有注意到的，啊，好放下，都不错哈。你们还会蛮注意的，这些都是你去买的时候啊，你就会非基因改造，就是反过来啊。所以我们要辩论也会有含和不含的时候，就是有的人赞成要，有的人不要，所以你去买的时候就会选东西了，对不对？啊，荧光笔啊，不是荧光笔啦哈，或者是黄金笔哈，荧光笔可以哦，为什么？你把荧光放在那个植物里面啊，动物的荧光可以放进去哦，啊，放在植物里面。我们上次不是放了那个照片吗？上一次啊，没有，上次来上过课的人知道啊，哎。好了，有没有人看过或听过？请举手。啊，听过的或者看过的，真正看过的，看过荧光笔啊？哎，好厉害！哈哈啊，所以的确哈、啊，有一些人都看过啊。好了，真的啦，荧光笔好多种啊，还颜色不同啊，对不对？有的光闪光，大部分都是观赏用的。我们现在很少做荧光笔来吃，太浪费了，对不对？贵。贵要做，结果你拿来吃，其实这个做中型荧光鱼啊，这个已经是到了什么？你看这个蛮大的了啊，哎，将来呢可以做吃的啊。不过呢，有荧光不太好吃，吃了以后那些荧光会不会消化掉了？会不会变成你的皮肤发荧光呢？不知道啊。哎，不要打算多吃了这些基因改造的东西，等到你们辩论的时候，我们来讲一下有没有影响。好，基因改造是什么？这些东西哈。我们把那个基因啊换了，不是原来不是它的基因，把一些东西放在它里面，这个呢就变成了基因改造的生物，是人为的把一个另外一个物种的基因放到那里面了哈。这个呢我们称基因，一个呢 modify 的意思叫 GMO， 我跟你说就是一些生物的意思啊。这个生物呢可以包括好多种，包括了
植物、动物、微生物嘛，对不对？所以我们就是三类嘛，基因改造的微生物、作物，作物就植物和动物，因为我们大部分改造都是有目的的啊，所以是作物了啊。那这是最多的，我们做最多的现在是这个啊，生产量最大的也是这个，让我们粮食啊，让我们解决很多问题也是这个啊。对，是不是我们助教要先讲？要不然等一下我没有时间了，哎，我怕我到时候一讨论哈，他们讨论啊，他有些就是有关分组那些成绩啊，那些报告那个要给大家说明一下，谢谢。就是刚好不好意思，那个我拿错名单，所以其实我已经分好组，那我念重新念一下组别。如果你发现你的组别有错的，现在马上更换位置。那我说一下，这边是 A 组，然后这一块是 B 组，后面的后三排地方是 C 组，后三排我右边这边是 D 组。那 A 组的同学有黄杰宁、洪明成、黄奇玉、何以、许明阳、陈应哲、李念宇。那如果没有念到你的名字，你就是继续待在你原本的组别。那 B 组的有廖怡柔、吴成明、阮玉和、徐瑞阳、梁瑜、梁新宇、燕浩明、郭同山、陈彦轩。C 组的同学有蔡宗训、李静文、郭芷玲、柯祖林、黄子嫣、张乔玉、林玉嫣。D 组的同学有阮士林之、黄志祥、李梦竹、廖建志、林清宇、吴秉成、黄伟志跟陈泽豪。那同学，你现在组别有错的，马上换位置，因为我们等一下会有小组讨论，那这会关系到你们以后的成绩。对，好，那有谁的组别是错的吗？有没有人不知道组别的，就还没有练到的？没有啊，啊，就让你们一起进去，等一下讨论的时候可以一起。哎，你们要欢迎这个是高手。啊，有哪位同学还有问题的吗？对，这个组别。好，赶快那个新进到那一组的同学啊，你就坐在那里，不要紧。以后那个下一次那个下三次在辩论的时候，有的人会坐到旁边，中间是裁判，就你是要辩论的主那个，所以我们到时候会换啊。OK， 就近就好，就近，等一下讨论的时候好讨论。好了，没有问题的话，我们继续上，有没有？没有问题啊。好，那基因改造微生物其实很最早开始。那比如说这个放了胰岛素基因，人类的胰岛素基因、哦、的细菌啊，大家看，那就是一种微生物啊。哎，放了这个耐除草剂基因的黄豆啊，这就是什么植物嘛，作物对不对？基因改造作物。那如果放了荧光酵素的那个，就是这些啊，就是动物，基因改造动物，我们简称基改动物了啊。但是我们大部分都会讲基因改造的啊。好，那事实上呢，最早就是这个微生物啊 ，Cohen 啊和这个Boyer 两个人呢，把这个基因就是像人类胰岛素一样的那些基因放到细菌里面啊。当然，后来的诺贝尔奖，对不对？啊，这因为是一个跨物种的啊事情。好，到了1981年的时候呢，有用这个不同东西放到这个小白鼠里面啦、啊，然后再来有基因改造的植物开始了，1983年，然后在1991年，这是我们一些事情啊。那1994的时候开始有卖出来了，这些种番茄啊，卖出来基因改造的东西哦，啊，也要有人说，哎，这个番茄是基因改造的番茄，不要吃啊，啊，这个是基因改造的番茄做的番茄酱，不要吃啊。你根本没办法分了，你到麦当劳，这个番茄酱一挤，薯条架下去了，对不对？啊，就吃下去了啊。哎，第一刚开始的时候也很害怕，对不对？啊，那个其实呢，到了后来，现在到处都是啊，哎，这个卖出来。后来是基因的玉米啊，这些东西。好了，基因改造的微生物呢，啊，包括了细菌啊，那个菌啊，我们讲
菌物界其实就是以前你们说的真菌啊、酵母菌啊这些东西，对不对？啊，可以用来生产香料啦、药材啦、酵素啦、人要的东西啦，这些放在里面，生长激素啊，对不对？啊，在这些细菌里面生产啊，哎，或者很多食品的添加物啊，这个1978就考验他们做的，把一些人类胰岛素放到这个人那个大肠杆菌里面啊。啊，变成了第一个基改生物啊！好，这是动物的时候呢，是有小白鼠；植物的时候呢，哎，就是基因改造植物啊，这个啊 ，King Kaiten 啊，他们做的。啊，做植物的基因改造作物哈、啊，那通常做法，我们上个星期也特别讲一下哈，啊，上上星期啊，哎，他就要一个植体，然后把你要的那个就放进去。啊，然后呢，转接到这个一个，就你变成你要的那个基因在这个里面了。进去了以后，他把它送到龙杆菌哈，啊 ，Agrobacter 里面，这个 bacteria 啊，一种细菌，有，一种细菌啊。那细菌有它自己的 DNA， 有这个植体，带着这个环，这个当然这个小，我们故意把它放大啊，然后送到感染植物啊，送到植物的细胞里面，还有感染细胞。这个你带着这个这一段深绿色的基因就会跑到植物里面去了啊，那带进去了，然后每一个细胞在分裂的时候呢，都有这个基因啊，这就变成基因改造的植物。这些植物呢，啊，我们通常是人类选择的啊，我要在什么里面做棉花、玉米啊、大豆最多啊，所以我们现在所有台湾的豆哈、啊，很少是自己生产的，大部分都从美国进口。啊，从美国进口99%都是基因改造过的、啊、所以我们做豆浆啊，甚至要弄成酱油啦、啊，啊，通通都有什么，都有基因改造的成分啊，别的生物的基因在里面，或者是啊抗什么的基因在里面啊，这些呢可以增进植物的生长啊、成熟啊、抗病毒、抗虫害、抗痢疾啊，比如说这个土壤啊本来不适合长。酸的或者太咸了，像那个我上次说的那个新西兰的海水，里面种水稻，对不对？啊，咸的，但是现在它有，因为它可以抗炎呐、啊，哎，它就可以嘛生长了，对不对？啊，特别它可以有提高食物的产量啊，所以抗饥荒，对不对？对于人类来说啊，营养成分，所以呢可以提高我们的什么营养价值啊，哦。不会贫血了，为什么？我吃同样的一碗米，然后呢，里面就有含铁啊，让我不会贫血。那个铁的成分是平常你要吃四碗会肥会胖，要怕胖不敢多吃啊，我只要吃一碗，这个里面是那个铁含的那个量会高起来啊。这个、就是看你要选择的是什么啊。好，这是营养成分，或者减少农药啊，那个肥料污染，这么多的优点。所以它的应用很广泛。我们现在的基因改造的作物啊，全球已经非常多了。我这个5200万已经是过时了哈，2000多少年啊，我们现在2013应该更多了啊，已经超过我们可种，就是所有那些，它的虽然你看这个是十分之一啊，但是呢它是产量却是那些原那个其他地的几倍啊，不得了啊！生产的最主要国家就是美洲国家了。美国第一，阿根廷第二，加拿大第三，这三个国家呢，就其他全世界啊，只有1%啊，中国啊那么大的面积1%啊，对不对？其他呢国家加起来不到5%，太少了啊，可以看到90%以上都是这三个国家出来的啊，美国占了3%以上啊，作物呢主要是大豆啊，所以这就是台湾没办法了，我们都进口的啊。玉米啊，我们当然也有自己种啊，但我们也有放一些东西啊。那美国的玉米里面有放 BT 是另外一个基因啊。上次有讲那些这个什么就是抗这个就防那个虫的啊，这个抗药基因啊。好，哎，这个油菜、棉花这些就台湾呢自己做了很多，包括木瓜、番茄、黄金米等的，有人去想啊。黄金米其实呢，台湾人里面是让它的成分改变，让它提高它的可以抗蒙，就是在这个眼睛哈、啊，可以视觉上哈、啊，可以提升啊。好，
在1994年这个番茄问世，基本上就讲啊，好，这是基因改造的作物，做植物是怎么做的 ？BT 哈 ，BT 的基因 ，BT 是树立菌的，我们上上次讲过的啊，树立菌。好，基因改造哈、啊，我们现在木瓜啊，你如果没有抵抗的病毒啊，叫轮断轮点病毒，那个木瓜就小小的，矮矮的哈。啊那个就长不大啊，那病毒感染的话，木瓜一个一个小小的，然后就落下来了，长得最多长得这样子还 不能吃就掉了。可是呢，如果你有这个基因，那个同样的木瓜就可以长成这样啊，能看到长成大大的这个，这个是小的，就是基因改造抗病毒的基因啊，改造过那个病毒呢叫做木瓜轮点病毒，呵呵好。这是主要，这是2000年的时候的主要生产国家。美国那时候还没有到70%，啊，那到了2004年，美国就超过这个70%了啊。好，中国在这里啊，那其他国家就加拿大是15%这块，所以很少很少的，你看啊，那里面呢，大部分放进去什么基因啊，耐除草剂的基因啊最多。啊，抗虫的基因也有很多很多。如果是玉米的话，哈、啊，当个抗虫害啊，就是这个啊。好，两个都有的啊，是这一个啊。所以你看，所以看它的物种啊，哪一个怕什么，棉花怕什么，我就放什么基因啊。是这，是看整个选择的啊。所以我们通常放进去，放在植物里面基因最多的这几种啊，就是这些抗除草剂的、抗虫害、抗病毒的。还有呢，提高营养价值的这四种基因啊，好，这个呢，基因改造的作物优点多多了，你可以增加那个耕地的面积，对，原来不可以耕种的地可以耕种的，所以可以增加那个所有作物的产量啊，哈、啊，对不对？那个麦子啊，演讲一先长出来了，那个稻田啊，水稻本来应该是什么的，结果现在我可以。缺水它还会活，我这个好多地方都可以用了哈、啊。本来是天不下雨，我就下的雨不够哈、啊，我的水稻通通死掉，就是。现在我如果有耐旱基因了哈，它就比别人会耐旱，那些比较降雨量不够的地区也可以长水稻啊。所以这些都是它好处啊，减少农药使用，有抗这些虫嘛，就不需要有抗虫的基因，就不需要用农药再去杀虫。农药是什么？化学药品。会流到什么？会流在土壤里面残留，会流到下了雨流到水里面，水里面流到河里面，就会造什么土地污染，还有什么河川污染，最后海洋污染，对不对？啊，或者是优氧化啦什么，通通氮肥一多，优氧化整个池子里面全部氧气被用掉了，细菌生长，什么藻类生长啊，结果鱼都死光了，这是什么问题啊？环境问题，如果我用了这些基有基因改造的这个作物，我就不用农药，对不对？啊，不用肥料了，是。好，这些都是它的好处啊。啊，你看玉米种类这么多啊，我可以挑，对不对？啊，很好吃的。好，作物之外，除了你吃的之外，我们还会，我们台湾现在要跟美国去订一大堆这个商品。对不对？我们要去跟他开会了呀，他们要给我们猪肉了，现在本来要给我们牛肉，对不对？强迫你要，那我们也要跟他要求啊。现在我们说我们的兰花很棒啊，要强迫他要啊，你知道吗？我们花啊也是哈、啊，我们的花里面也放了这些基因呢。哇，我们就不要吃花啊，提高营养价值没有用啊，很抗虫害。我这些花呢？可以改变我的基因，就是让它早熟，让它开花的花期长，让它什么哈、啊、那个就是让我的花花型比较大啊 size 啊，我花的颜色比较多，我花怎样比较复杂，那个好出来的，所以都可以挑这些基因哈、啊，香味，对花的香味，所以采收后品质的莲花10天就谢了，我可以开100天，我可以开100天，我买一个花我就会放。比较久，而且比较漂亮的家，对不对？很久的都不落啊。好，另外呢，就是基因改造动物。哎呀，到现在为止，你有没有吃过基因改造的牛、牛肉？没有哎，告诉我为什么？因为成本太高了啊。
做成那个这些的时候，我们现在做的大部分都是观赏用的啊，那直接拿来吃的都还没有啊，那所以还可以放心一点啊。那我们放的一些是其实是他自己的原来的那些，让它长得快啦，就是牛的生长激素让牛长得快这个意思啊。好啊，这个动物的大部分都是观赏，或提升它的这个食品的值或者量啊，它的瘦肉率啊，瘦肉精不是用瘦肉精的，瘦肉是用基因做啊，饲料的利用率啊，这有什么好处啊？我消耗饲料多不好啊？那个利用率的意思不是消耗的多，而是我同样使用同样的饲料可以养的多，懂吗？养的多，养的大啊。好，很多哈，这个健康状况啊等等啊，所以现在因为是基因改造的动物哈，它的这个生产成本还太高，所以市面上还没有直接拿来做食品的啊，还没有啊，所以那些鱼不是拿来吃的。好，基因改造生物会对生态产生影响，这是第二个主题了。刚刚是介绍我们的现况，第二个主题呢是对我们最主要是环境。对我们生态有什么的影响啊？然后它的好处，我刚刚说优点多多，对不对？但是疑虑重重啊！啊，社会上有很多疑虑啊，涵盖了生态的环境，它对我们生态环境有没有影响呢？还有对食品安全，它做成了食品以后啊，基因改造的作物，对不对？直接拿来吃的玉米嘛，对不对？还有呢，做成了磨成粉了以后。啊，小麦啊，我们变成面粉，啊，做成面的时候里面还有，或者呢，你提炼出来以后，啊，所以呢有好多种不同的基因改造的食品，啊，像酱油，看不出来这是什么基因改造的生物，但是它的来源，懂吗？啊，就是提炼出来，啊，有很多东西是，它是从基因改造生物，提炼出来。这样的时候你还是吃到啊，好了，这都会有影响，那个食品的安全性还有社会的伦理啊，不同的层面啊，社会伦理包括正义啊，正义 justice 啊，正义感啊，会被打垮很多其他不会没有做的，没有专利权的，没有什么这个买不到这个 certified seed 的那个种子啊，我卖给你的时候我就告诉你，就保证种子叫做 certified seed的啊，卖给你啊，然后你去种啊，只能种这一次。然后呢，虽然产量很高，什么的，它不会，它结的种子你再种没有用，你又要去向那个有专利的人买啊。结果有钱的就越来越有钱，啊、这都是你们将来要辩论的时候啊里面的内容啊。好，我只是做介绍，今天就这样做。好了，其中呢对生态环境的影响是。很长很长的，因为我们一代又一代要住在同样这个地球上，我们希望我们还是看到我们这些生物多样性，那这些还能保存下去，我们生态环境不会被改变，我们希望这样子啊，所以对生态环境这个很重要。我们来看一下哈，包括什么四项，第一个降低生物的多样，第二个排挤其他生物，第三个三级非目标状态出现超级生物。这你们在你们讲义上有这些哈，所以不必抄。你们到时候写那个回答问题啊，我这一堂课不用你写杂志，你不用抄我的东西，对不对？啊，但是呢，你们讨论的东西要很好。好，第一个是降低生物多样性，因为它基因改造了以后，我可以生产大量的东西。我用一个小小的这个，我可以不用药，我可以不用农药，我可以不用这药，我可以这个抗虫，我可以抗病毒，我可以做什么？我这个一生产出去啊，在这么大的一片土地上，通通可以种这样的，降低我生产的成本，我提高我生产的产量，很多人就开始用它，只用这一个。原来那个很多不同种的稻子就不要了，不同种的野生稻子，上次讲过品种的那一次哈，生物品种的时候讲过哈，你看通通种成一样，这叫做什么？一致化。一致化的好处当然是生产的时候都有标准化啦，啊，坏处是什么？标准化就是它到时候我要收割，大家长得差不多都是一样，都熟了，都什么了啊？你不会有的时候有的时候有的怎样？不会啊。你标准化了以后呢，
如果万一有个病毒就在这时候啊，一害到他就全部一起死。原来我不同种的东西，不同的基因啊，我变异很多，我的遗传多样性很多，我有的种是不死，总有一些不会死啊，对不对？我上次好像是跟你们解释的时候，就说大家都写共同统计的时候，老师会挑你们共同统计里面的缺点出问题，结果全部死。结果大家都写自己统计的时候，啊，老师不管说怎样，都有一些人会啊，一些人当然是不会的，但是另外一些人会，啊，这就类似啊。好，这个就会变化，因为大量栽种抗病的能力啊，抗什么能力啊，它变成了增加，它在自然界它有优势。它改变了生态平衡，降低了那一个地区的生物多样性。大家都种这一个，只种这一种。台中一号，再来到全部都种这个，全台湾。结果台湾的再来只有一种的，我们有很多种的人啊，都是野生的，对不对？哦，这个手机响了，没有关起来。啊，我第一次上课的时候说，请把手机关起来，对不对？不要睡觉哦，哪位同学啊？老师讲的不好听，你就可以出去不用修了啊。好，第二个啊，会排挤其他的生物。这些基因改造呢，它不是自然的，不是自然界的产物啊，啊，不是我们，也不是我们去配种留下来的，去筛选的。而是我们挑了其他生物的东西放到这个生物里面去，它不自然，对不对啊？它的基因有从别的生物来，这种经过改造过的这些基因的种子啊什么，或者它的花粉啊，都可以借着其他的，像你要吃了这个基因改造过的这个番茄好了，不管是什么种子啊，有种子的东西，然后呢就飞了，飞了，然后一路就会什么丢炸弹，然后呢再从云抬头啪掉在你眼镜上面，对不对？啊，结果里面有一个种子掉在你眼镜还好，掉在地上是不是就播种了？啊，结果那个种子如果是基因改造过的，啊，请，哎，那是 certified seed， 那是我要做专利的时候，我不让人家要。懂意思吗？因为这是我发展出来的，现在我讲的是疑虑，那随时都可以提问题啊，请随时是市面上见到的，这如果他要卖给你的时候，他通常不会卖给你可以一代又一代传下去的，都有这个抗什么的，他做了半天才做，就对，那时候就没有。但是如果我是做这个的，我不一定是那个哪一个公司要卖钱这种，有没有？我做实验的，我在这个田里面做，还没有卖之前，你一定要让你 certified 的意思是保证 certified， 我给你一个 certificate， 知道吗？因为有没有外文系的 certificate 有没有好的翻译啊？外文系同学有没有？有啊。怎么不举手？上次有过吗？是不是？啊，那个 certified 哈，那个 seed， 我要卖给你的时候，啊，是因为我这一家我花了我这个财团，对不对？花了钱让这些那个科学家去发展出这个东西，我希望大家所有的这个专，因为我拿到专利，我又申请到了啦。我不希望任何人、其他人拿到，所以我卖的时候我就特别用这样。如果反过来，我不是这个财团，我不是这个，我是大学的教授，我在做这个的时候，我在做，今天我在我那个温室，我也在做，鸟不是去选这个，而是选我温室里面我在做实验的那些拿出去飞出去，是不是就把我这个送出去了，在野外就，懂不懂意思？听得懂哈？随时有问题请举手哈。好，
这些呢就可能被昆虫，比如说哈，蜜蜂把花粉带出去，什么鸟，然后候鸟就带得更远了，对不对？哈，就带到那个没有被隔离的地方，这都是我们的疑虑了，听得懂了吧？啊，听得懂 ，OK。啊，谢谢那位同学，让大家对大家有帮助哈、啊。可能有的人也有同样的问题，啊，对原来的生态系来讲，可能他送过来那个东西原来是我们国家没有的了，就变成外来种、入侵种，听到了哈、啊，懂了啊 ？OK， 啊，那这些植物可能跟同种的野生族群杂交，把原有的野生族群就淘汰了，让这个当地的食物链啊、生态平衡破坏了。啊，我们原来都有食物链的。结果呢，来了一个这个超强部队，他没有天敌，他怎样啊、哦？哎，结果我们现在台湾什么小花曼泽啦，那什么很多啊，哎，到处就生长起来。当然，我们的动物也有很多是外来的，啊，是繁殖的，对吧？好，第二、第三就是伤及一些不是他他觉得的，就是非目标生物啊，他觉得我跟你什么是你的那个基因的，但是他可能呢伤及无辜，威胁到其他的。比如说，啊，美国它就这个就是那个，你知道有一种斑蝶叫大麻斑蝶，可以从墨西哥一直飞经过美国飞好远了到那个加拿大，它有一条路线，就像我们有蝴蝶要经过什么高速公路那个样子哈，紫蝶这样飞过去，有没有听过？听说过吧哈？看新闻可能也有看过，那时候还有很多那个环保人士啦、啊、爱护动物保护人士啊，他们跑出去啊，哎，让那个车子流量减少，甚至要封掉高速公路，在台湾很优质的地方哎，啊，很优美，我觉得哈，那、啊、大家用这样团体，这样用这些力量来做，这就是为什么哈、啊，我们要让。哎，学生物科技的汉不是就学文学学社会科的这些同学坐在一起在同一个组里面，你们去讨论将来呢，你们就有说话的力量，你们会他提供你这些知识，你把这个拿出去啊，你们用将来组成辩论啊什么的，将来会有啊，不管卫生署也好，什么国科会也好，还有什么来这边农委会来这边办什么说明会啦，跟这个沟通的啦，多番座谈啦什么的时候，你们可以发言，表达你的意见，知道吗？你们学的都不是白学啊，你们担心的东西，你们那时候也可以提出来咨询他们啊。就这些东西呢，对你们一辈子有用啊，这些都是能力哦啊，生活的能力啊。好，美国那个为了防治玉米鸣虫。玉米鸣虫是它的幼虫有害，会吃玉米啊，啊！但是长大了就像蛾一样，这个是什么？像蝶，结果这个斑蝶呢是蝶啊，它也有幼虫啊，结果呢，它不吃玉米的种子，它吃叶子的，结果也会死掉，或吃花粉的，也送花粉的也会死掉。就原来这一颗植株里面哈、啊，植物叫做玉米。它的玉米的种子里面有玉米的结的哈，玉米的叶子里面，玉米的茎里面，玉米的所有部分，花粉里面，通通都有这个基因。啊，这个呢就是苏丽菌的杀虫基因。哎，所以呢，这个基因对这一个大黄斑蝶有没有影响呢？啊，因为这个整个玉米，全科植物都有这个毒蛋白。这个我们是第一次上课的时候，第二次上课的时候解释过哈、啊，第二个礼拜讲过苏丽菌的杀虫基因会转变成它的杀虫蛋白，接到了那些虫子的肠道，然后让它的肠子破掉，对不对？啊，虫子就会死掉。哎，所以整个植物其他部位本来不是你它就不是你目标的那些生物，也都会因此而死掉，被伤及无辜，对不对？啊，为了澄清这个疑虑呢，科学家就用啊这个花粉粒沾到，甚至是马蹄金叶子啊，另外一个植物的叶子上，花粉呢啊沾过去，哎，让吃马蹄金叶的这些生物，就是大黄斑蝶它的幼虫啊，哎，它的幼虫，结果大黄斑蝶的幼虫就因此而死。哎呦，这就是欧洲玉米鸣虫啊。哎，它的名字叫欧洲了，不是
他的住的地方不一定都说台湾黑熊住在台湾，但是如果说这个有些种不是特有啊，那个名字啊，可能叫欧洲，可是会跑到亚洲，像美洲蟑螂，台湾很多，懂意思吗？我们叫北边啊，美洲蟑螂是大的那种，澳洲蟑螂、东方蟑螂、德国蟑螂是小的那种，啊，所以你看，然后发生的名字不一定代表它只有在那边有啊，这个欧洲是在美洲的玉米，在它的那个玉米啊，吃玉米。好，这是大华斑蝶啊，这个是其实是呢叫做马蹄金啊，它的果实，这个它的幼虫，大华斑蝶的幼虫啊，好，结果就造成那个幼虫的死亡，它把那个花粉啊放到这个马蹄金的叶子上喂这个大华斑蝶的幼虫，然后大华斑蝶的这个幼虫也死了。好，第四个，基因改造生物会对生态影响。啊，为什么呢？可能出现一些超级细菌、超级杂草、超级什么东西出来啊！不然那看中啊，我们会提前下课，我们中间都不下课的，你知道吗？第一节也讲过，所以如果在下课时间你可以出去，如果要上厕所，可以的啊。那个如果你第一次没有来啊，现在再解释一次。好，基因会在物种中间转移。导致这些超抗性的这些生物产生超级细菌，如果你晓得我们有一些抗生素，对不对？有抗这个这个比如说ampicillin 或者是这个penicillin或者什么东西，就它的抗药性，现在有一些细菌不怕那些东西。Antibiotics 抗生素本来是杀细菌的，结果本来它要被杀，结果现在它不怕这种抗生素，你又要发展新的抗生素，这为什么？因为它有抗药性。为什么会有抗药性？在我们肠道其实里面住很多细菌，因为住的最多的叫大肠杆菌，它常常会帮其他细菌转移一些基因它做这些工作。如果你吃的药吃多了啊，那个大肠杆菌就有抗药性，然后这个抗药性又让那些啊，比如本来你要攻击的是肺的什么细菌或什么的细，哪一个器官里面其他细菌的，结果呢，大肠杆菌把这一些抗药性的用那个植体给了其他细菌，就变成什么超级细菌产生，它再下次你再得肺炎，你就这个不能用这种抗生素了。好，那个在。印度已经有产生了NDM1 日本也产生了都发现了这个 NDM1 的那些细菌，就是超级细菌我们要用第三线抗生素好，我们以后会讲抗生素好，那基因改造的油菜还有抗药性，它会转到这个幼蜂的体内的细菌里面或者酵母菌里面。如果这些抗杀虫剂的基因流到野外呢，很可能会导致超级杂草出现超级杂草，所以用任何的除草剂、抗除草剂，它有抗草除草剂它有这些基因那还有一些基因呢，是我们不是要拿来做，就是我只是本来拿做标记叫 marker 剂 ，marker 做 marker。这些抗药性抗生素的基因常常都只不过是做 marker， 为什么？因为我要发展这些东西的时候，我在培养皿里面我用这种的抗生素下去，这些细菌带着这个植体的它不会死，带着我要的东西它有这个抗药性它不会死。刚刚你看到那个做这个的时候这个很前面的一张投影片，它那个一个环上面前面有不同的基因，都有一段，有一个是深绿色的，前面还有一个浅绿的，或者深蓝，我不太记得了就那个基因就是抗药性，所以我用在那个时候，我可以筛选，我用这个药下去这个抗生素下去，这个不死，就表示它带有这个后面那一段深蓝色基因，因为它前面那一段呢，就两个连在一起，我给它一个抗药性，通过 marker 的意思就是说标记，做标记的基因，本来只是做标记的。我有没有转植成功这个标记，结果呢带着下去什么这个抗生素的，本来是只是让这个细菌带着植体然后放到溶杆菌里面放过去的，结果
这个肢体里面这个基因抗药性的呢，抗生素的呢，反而被扩散，导致超级细菌啊。所以在从1999年开始，欧盟是禁止带这个这种 marker 基因的，有抗生素的作为 marker 啊标记基因的改造物，欧盟完全禁止。欧盟他们比较自然化，所以他们都不生产这些东西。都是美洲的那个生产，他们其实要做他们的生物科技也是蛮发达的，像巴斯贝就做很多啊。好，这就跟刚才说的四大影响啊，复习一下，对不对？排挤其他生物，三级无辜，对不对？导致这个超级抗药性的出现，还有非自然的品种，对不对？啊，生态系的失衡啊，破坏。好，餐桌上另外一个疑虑，你要吃到这些东西怎么办？会不会吃到？当然会。你现在出去买的那些豆浆，早上我要喝，哇，糟糕，基因改造豆是错的。豆腐一样啊，好多都有啊。豆花你不吃这些，你说哦，因为豆花妹很漂亮，我去买一碗，就吃到基因改造。好，我们来看看水果，医生都告诉你吃水都是有益健康啊，是不是？但是也要看是哪一种水果了。那怎么看？哇，你老师说哪一种？是讲它是苹果是香蕉是什么吗？不是啦，你要看号码，那个号码叫做什么？以前你可能中间有人注意，有没有听过？它的在水果，它们都有一些标记，有些暗号，有些数字、数码，知不知道？4位数字或者是5位。如果你看进口的水果上面都有贴一个标签，下一次你注意你标签上面的号是几号开头，知道吗？好，注意啊，这么多水果啊，太大声了，不背景音乐，水果不一样啊。很多人买水果都知道它有标签，有个贴纸上面啊，这里没有啊，台湾做的啊，原产地送出来没有？好，标签上面的什么意思？数字有讲话，这是他的身份证，啊，叫做水果密码。好，进口水果上面就贴一个，啊，我拍打手印，对不对？好，好了，前面等一下他会习惯，啊，没关系，你把它弄小心，或者习惯。啊，标签上面有什么数字吗？传统啊，栽植的就提示四码，首位数字是四，有机栽培的是5码，然后它的第一个是9，所以你看到5位数字前面是9开头是有机。上次问什么是有机啊？今天有学化学的同学，有机是化学，有机化学，所以现在讲哦，我们要吃有机的好棒哦，什么东西对不对？啊，有机食品多好啊，绿色食品、有机食品，我们都要特别贵，对不对？啊，但是有机到底是什么？啊，这是被误用的一个字啊。好，如果是随那个基因转折的水果啊，8开头，接下来我们来看看啊。好，4位数字，4开头，传统，对不对？4位用什么？用的是，哎，你去看柳丁哦 ，Sunkist 是美国的那个 ，For your orange come from 啊，这个 Florida 啊，告诉你，然后呢上面贴了 Sunkist 香吉士，是吧？知道哈、啊？哎，上面都有贴这一个哦，贴这个贴纸，你下次注意一下，好不好？然后注意它上面的号码，啊，这都是美国的生鲜产品营销小的叫做 PLU 的号码，辨识号，都有这些字啊，3开头的什么4位数字，从3000一直到4999，那这是传统农产品用，啊，可是呢？现在有5位的，第一位5位的第一个数字是什么？是9开头的，哇，有机，哇，太好了。那第5位那便是特别的那些农产品，番茄，对不对？9开头，很好啊，可以吃。进口的有机水果，对不对？9开头，不管是草莓啦，什么是苹果啦，都有啊。第5位码是放在传统这个4位码的前面哦，这个9啊放在它前面，传统就4多少，3多少，对不对？啊，哎，然后呢，你再看，注意啊，这上面都有啊，四或者几，这是几啊？这也是4开头，所以没关系，苹果对不对？青苹果、红苹果啊，
就是四开头传统方式栽种的，然后五味马九开头代表有机栽种的，你卖的会比较贵一点，然后知道为什么了哈。 八好，糟糕，八这个是什么？基因改造的啊。好啦，九有机农产品，四没关系可以吃，九有机的香蕉，哎呦没有写，有啦，有些香蕉大部分都是从他们是从南美洲啦，那美国南部也有种香蕉啊。那这个九开头的那有机栽种，USDA 是美国农业部的意思啊。八开头基因改造，四字头传统栽，三字头一样传统栽种啊。这个呢九字头有机栽种，只有八的话是什么？八开头的基因改造过的。都知道吗？里面含有基因啊，含有基改的东西。他们不要说哦，这个番茄里面是这个番茄是基因改造的番茄，我不要吃，因为它里面有基因啊。不要讲它里面有基因，要基因改经过改造。你说话的时候要注意一点啊。如果下次你听到，因为它里面有基因，说所有番茄里面都有基因，知道吗？五指西瓜它也是有基因的啊，它没有籽没有基因啊，要不然它的细胞长不出来西瓜啊，知道啊，都有基因，看有没有被改造啊。好了，听说呢吃了过多菌就是做一些实验，然后喂老鼠啊干什么啊，结果呢让它的下一代不孕率会提高啊。听说啊这个地方要这样经过长期实验，然后有的是慢性的，还要等很久才会知道啊，要再多做几次啊，重复性都是这样啊。四开头进口水果都有贴，是吧？啊，下次买水果的时候请大家注意一下，好吧？好，进口的水果。好了，除了生态对我们的环境、对我们食品、对我们吃下去有影响之外，我们还有其他很多的疑虑啊，会疑虑产生啊，吃多了会不会有危险？当然是疑虑啊，真的减少杀虫剂会不会破坏食物链，会不会这个昆虫真的不会产生这个抗力吗？啊，最后讲个第三世界国家的基因剂，我们卖的时候要特别要设，等一下我会讲规范。第三世界那些没有钱去发展生物科技，因为他们没有经费，而且他们没有那些研究能力，他们大学的水准没有那么高啊，他们没有什么生物科技中心或什么一大堆这些，我们都有很挑拨，我们还有生物科技的公司，有什么药厂啊，做这些东西。所以当你有了专利的时候，当然超过他们，你卖给他们的时候，你当然不会让他们继续在他们那个国家长啊生产，所以你都是卖设计法，对不对？好，当这个国家他这个不管是药厂也好，是这个财团也好，他发展出应该东西的时候，他第一件事情当然是申请专利，对不对？他有专利权。我请问大家一下，生物他发展出来的是一个生物，一种生物，不管那个是一只老鼠还有一个什么东西，他用这个老鼠申请专利，从此以后带着这个基因的老鼠通通是他的，从此以后你用这种方式去治疗某种疾病的方式都是他的，从此以后用这种方式去做出来某一种这个产品的方式，他不但是申请这个东西、这个生物、这个方式，可以做都申请专利。从此以后，你要治疗这个病，原来你有传统的医药、中药啊，印度有印度神油啊，不管是多少啊，我本来可以这样子治疗的，结果现在这个病我不能用这样的方式治，我要用你的专利，很惨呢。打倒了人家第三世界的国家的农业啊、经济啊，甚至医疗系统，全部把传统那些传统农业、传统这个医学全部没有，传统药，做没有，不能用啊！他把这个方式也申请了专利啊，
真是可恶，对不对？这就变成了什么？社会不公平，缺乏了国际正义。好、哦，好，这样看来，对台湾来说，我们也会生产很多种这个东西，对不对？啊，台湾最多的是这个，对，好、哦，是福还是祸？好了，我们要做安全评估，到底这个可以不可以？哇，这位小朋友呢，他就是吃有机的，吃他自己生产，对不对？他的早餐叫 complex。我们呢要做规范，有的时候啊，你要种的时候，你还都连种怎么种要规范；有的时候呢，你在做这个研究的时候就要开始规范。啊，你的实验室必须要有什么标准？你的这个做基因改造，就是把一个东西放在另外，把一个生物的基因从他身体里面 knock out， 你有什么规范、安全守则？啊，所以不同的单位在规范这些东西。啊，那有的呢，用的方式是不一样。比如说，有些没有相关法律的规范啊，基因改造的作物就跟亲缘很相近的作物就种在一起。所以呢，很可能，你知道这个生物，它们可以互相杂交。意思是说，我的染色体的数目跟你染色体数目是一样的。我杂交以后，我分裂了，我不会有问题的。这些通通都可以啊，哎，类似这样。所以像墨西哥啊，它的基因改造的棉花田哈、啊，就有这个附近就有野生的棉花。南美洲有一些基因改造玉米，田外就亲缘很相近的野生玉米，就可能会外流变成造成超级的那些杂草的出现。可是呢，在有一些国家，它就建立起来叫生物地屏障，意思是说，有一次讲到间种有没有间隔的一些轮种有没有？我们有没有讲过这个间隔的？间隔不是一个方法，我基因改造的种一条，然后一些是跟它完全不相干的植物。隔开来，不会跟野外野生种混合，啊，这一种方式叫做地屏障，我用的是生物地屏障，它可以限制基因改造作物的栽种范围，区隔这些作物跟野生物种，防止这些被转入作物的基因呢，很容易就跑到外面去外流，啊，传播给附近的野生物。像，可是呢，美国有些州，像佛罗里达州、像夏威夷州这两个州呢，因为啊，它种的东西旁边有比较相近，所以它就禁止啊，完全禁止它种啊，那种棉花、青年相近也是棉花，所以为了避免这个转殖的基因外流，它的规定是全州哈、啊，是说这个附近啊不可以种或不可以出售，甚至出售啊基因改造。对啊，那边就有野生啊，所以种植基因改造作物的地区或四周要栽种其他作物，啊，这一条啊，然后隔了一整条是种别的东西，完全不相干，他们种的，然后呢才再种另外一块啊，这样子，这种方式叫做生物地屏障。好，基因改造食品也有安全规范。做，然后呢吃啊，这怎么弄？因为它会影响健康啊，所以它也没有经过十年、二十年，你吃二十年才会出现这个病，它没有。我们现在上架的那些药品有3%啊，所以我们到药房去看那些药，这么多种，有3%是经过长期、慢性，或者是到怀孕才会发生问题的，有3%。虽然它都经过药物测试啊，这个第一期、第二期就是从这个外面我们说叫做个体外的，然后动物的，然后人的啊志愿者的第一期测试、第二期、第三期完了以后，才经过 FDA 叫做 Food and 啊这个 Drug 第一次 Drug 药物食物药物，然后 ASAP 医学去管理的通过啊给你。上就是可以在我们国家卖这个药，都经过了这些所有的阶段、
但是呢，就算经过了这些阶段，还有3%有疑虑啊，会累积的，在我们身体吃很久了，这个药你要吃，因为你是慢性病嘛，你要一直吃啊，一直吃下去，吃了10年以后，你就会发现你有问题了，你的肝就坏了，你的肾脏就坏了，等等。好，那这样的危险呢？我们的基因改造的这些东西呢，我们一直吃食物，不要吃食品，因为你是不像吃药哈，吃食物就跟吃药一样变成，懂吗？因为这个不是自然的东西，我们没有经过测试啊，那个那么久啊，可能有的人有过敏，可能有的这个转制的基因会在物种中间转移到我们的肠道的细菌，也可能会干扰我们有的基因的表现，也可能有些平常不表现的一些基因本来是有毒的，它不会表现的，可是你因为转制一个东西，让它前面接起来了，懂意思吗？结果它就连下来，这个有毒的就表现出来了，啊，就变成有害的。诱发了那些有害基因的表现，这些危险啊，不知道是危机，隐藏的、潜藏的。为了防范它们呢，我们就有很多的管理办法。伯克辉啊，第一个是基因重组实验守则。如果我们在我的实验室，我要做这个的时候，我必须遵守。然后呢，农委会啊，基因转折，你的转植的植物在田间。是因为要管理办法，你如果要在这里种，有这些办法来管理。第三个，然后卫生署，它规范的是什么？规范基因改造食品的安全性，食品的吃的东西，它的评估啊，所以都有啊。好了，我国的啊基因改造产品管理的现况啊，包括这三个主管的机关。啊，研究期间当然是国科委要重视这些哈。你还没有这个解决的办法，你怎么可以把这个基因放出去了？就是你生产出来了，你必须要解决啊。如果这个有害的话，你怎么办？怎么防范？啊，类似这样，规范一下，先规范啊。作为对环境的大部分农委会哈，然后呢，食品的大部分是卫生署，所以是不同的办法，比如说基因改造的食品。这个查验登记的办法，基因改造这个食品的标示的办法，规定你超过几%你要标示，它第几级要标示，同样，等一下我给你看哈。还有基因改造食品安全评估方法，好，我们看我们的标示，我们台湾在这里，第一级的分类是强制，第二个强制，第三个是不需要标示的啊，所以这些量是超过多少%，那就一定要容许范围。啊，第一级是什么？是明确含有这些基因改造成分，它的组成跟天然物真正实质不同。比如说高油酸的大豆啊，你要卖，哎，强制你要标示，这是有基因改造多少啊？多少%百分比要讲出来啊。好，第二级的哈，我们台湾也是强制，组成跟它实质等同的，然后呢，你可以检测出含有基因改造成分。你吃的时候，你这些东西它不是从这里来，但是你可以检查的时候，它有这个成分。第三个是啊，没有办法检测出有基因改造成分的，那比如说有 DNA， 有这个基因改造过的，或蛋白质，那这个是基因改造过产生的，你没有办法，那就不要，就可以不需要标示啊。好啦，所以你会在那个你卖的东西上面看到非基因改造的 non-GMO 的收益。哦，这么贵，当然啦，啊，这个也是哈，这是从这里做的。我们的豆腐也要中华传统豆腐，啊，所以你看到这里非基因改造，看到吗？啊，还特别反标示，对不对？啊，好像说哦，我本来是含基因的，很好哎，含基因改造的，每个东西都含基因啊，所以这个是从哪里来的？传统的。好，底下有几个问题了。第一个啊，基因改造猪在台湾开始做了哈，动物哦，啊，我们不是光做牛哦，我们有一个叫养猪科学实验所啊，在头份那边，有没有听过？有听过的请举手。养猪科学实验所没有听过哈，我有一个学生博士班，他在那边做啊，他是一个就是做那个的一个。养猪的project啊，好，基因改造猪其实呢很多的优点，实用，非常实用。为什么啊？比其中很多很多种方式，比如说台湾夏季很长，气候炎热潮湿，
猪就不吃饭，啊，太热了，好太湿了，太什么太潮湿了，就降低它的成长率，降低它繁殖率啊。然后呢，转殖抗热的这个基因给猪，它就可以抵抗。那这个很热它也不怕啊。这些基因在热带的生物会有，你从那个你找到了这个基因，你放在我们猪的胚胎里面啊，当然变成那个胚胎然后长成大猪的时候，它就抗热啊，哎。它耐热的话，这些猪就很好啊。如果有牛生长激素的基因给猪的话，就提高瘦肉的量，减少囤积的脂肪啊。好，2007年我们就培育出了，还有两种基因啊，一个是呢，这个纤维素酶的，第二个呢是植酸酶的，这个基因改造猪。纤维素酶呢是提高猪的什么消化植物的纤维能力。我给了以后呢，我这些猪将来可以消化什么？那些他吃的那个，最好是吃草，他就可以活了。当然，那个饲料费就会降低。啊，就是意思是说，我可以让他那个解决这个纤维素，因为他纤维素的酶啊，就是切纤维素变成葡萄糖的，就跟那个吃淀粉一样，对不对？啊，好，那另外一个呢，就是植酸酶能够分解植酸植物的哈，和磷的结合，让猪可以得到骨骼生长需要的磷，可以降低它排泄物磷含量，解决什么？同时两个问题，一个是它成长骨骼，第二个是它排出来的时候，猪养一条猪就等于污染，等于五个人的污染量。好，所以我们养猪很多，对不对？台湾，啊，那养猪科学实验室做这样子，让你的污染降低。日本他不养猪的时候，进口他就这样他们的环境污染，但是我们赔上了我们的环境去卖猪，就不太好，对不对？我们不希望有那么多的环境污染。好，来讨论一下这些基因改造的猪，哈，会对生态产生哪些影响？第二个呢，从生态观点，你希望培育出怎样的猪？尽量发挥，每一组讨论，然后我们来说。只选一组回答，好，全组加分。好，一分钟，讨论第一题。全组，回过头来，全组我要练习一下，前面三个礼拜那个都会的哈，现在人多了。啊，每组有一张哈，那个单子，可能那个单子不是这个题目哈，哎，你们先不要讨论这个单子上的题目哈，先讨论我给你们的临时的题目，啊，来看一下哈。会不会有什么影响啊？那个第一题是问刚才说的这个基因改造的猪会对生态产生影响，会有哪些影响？那我解释了，那你还会想到什么？好，老弟激荡一下，刚刚讨论了。要先，如果你们还不认识，现在还可以认识哈，也互相讲讲，就是最少要讲讲话。水质有氧化，没错，没有错。OK， 好，这个是变成全组加分啊。
OK， 这第一题啊。第二题，从生态的观点，你还想要培养出哪些基因改造株？这个我是开放的啊，如果你有特别的啊，所以呢，现在讨论一分钟。好，开始吧。啊，以前有过很多很有创意的那个想法哦，啊。说不定有些科学家可以考虑偷听你的想法。从生态观点，意思是说不要造成生态上影响的话，对，如果你没有不会影响生态的那个观点，不会影响到下一代，这样子就好了。我们的以后的环境或者。好，不要讲太多。哎，有人在那边听而已哦，回头你向别人，你要如果不认识，你还可以介绍，请别人问他你叫什么名字都可以，只要讲话就可以。啊，上了老师的课哈。这样不要讲话的时候不讲话，这样随时可以讲话，但是现在呢是叫你讲话的时候。两位同学别讲话，你隔壁的，等一下你要争取啊。好，时间到，啊，停止讨论。那就很好，跑到这边来讨论。白淼说：“好，开放。”这边请。我会继续开放。如果你有不一样的观点，我会继续。我们有点异想天开，就是我们可以培养出会行光合作用的猪。哇，太棒了！这个非常好啊，那个有叶绿素的基因，对不对？培养了哦，晒着太阳它就有能量了，知道吗？葡萄转化成把光能变成了葡萄。很棒啊，加分！好，有没有不一样的？来发啊，那爷。我想法是，现在比较就是在意的那个粮食问题，就是猪只可以不要去吃到跟人类或者是其他物种需要食用的食物。那个美国喂猪的时候有玉米啊，可是很多穷的国家呢，他们要玉米吃。这样子才能养活的啊，对，很好啊，就不要，他就不吃玉米的啊，吃。哎哎，你是不是同一组？你是这边的对不对 ？A 组 ，OK， 好，开放 C， 他们有加分 ，A 组。C 组 ，C 组，来请。那个就是变成有一些酵素的功能，对不对？比如说他吃到纤维素，它都可以利用。所以吃草猪放出去，里面说放牛吃草，现在放猪吃草，懂不懂？最好是吃什么？像他说的，就是我们吃稻子的上面，对不对？他吃稻子下面，对不对？我们就把那个这些拿去啊，本来是要烧掉的，你知道？那个开过车子开过高速公路的时候，常常有人在烧稻草吗？知道啊、结果那个是喂猪，如果猪可以吃最好，对，好，很好，也给他们加分哈。但是那个第一组是最棒啊，对，第一组啊，那个哦，那个非常有创意，光合作用的猪太厉害了。还有没有？最后一次，最后一个，没有了，好，停。啊，到这边，好，下一个啊，木瓜的往事在这里是这个样子的。我们第有一次讲到往事是干什么？是用隔离的方法，对不对？啊，避免病虫害，对不对？好了，木瓜有斑点，有点病毒哈，我有讲过哈。那现在呢都没有办法治愈，就一旦发生了就很麻烦啊。那最好就是田间的管理。如果你用网式栽培，它可以避免蚜虫接近它，然后呢，也可以避免很多这个轮点病毒啊等等。在木瓜的栽培里面，还可以做那个
间种间隔的种植啊，对不对？然后抑制病毒，或者呢种植一些轻微的病症，顶端病毒，然后那个那个叫突变株，在它幼苗，在它长大，它就抗那些致病力高的那些啊，抵抗那些。好了，这个问题来了，如果你从疫病的防治观点，你希望培养出怎样的基因改造能力？第一个问题。啊，刚刚有那个一点点的悲观的时候，可以回答。讨论一下，一分钟。啊，互相讨论，互相讨论。啊，只有一组可以回答。啊、第二题我们开放。只讨论第一题，现在一分钟。哦，病毒是这个，一个是蚜虫，啊、哦，靠蚜虫来吸的时候，顺便把病毒带过去，知道吗？谢谢。因为有的人需要这个联系，可以讲。哎，问题在这里。只开放一组。好，等一下我们要争取。好了，先想到先赢，停止讨论。好，助教帮我看，开放。抱歉，那个第一组先。哦，这组都非常的创意。这个把那个皮做的厚，让那蚜虫被我吸掉了。棒，非常棒。那个基因啊，让它的皮长得厚，蚜虫是不是蚜虫？啊，谢谢。好，现在讨论第二题啊，一分钟啊。这些木瓜点那个轮点病毒啊，这些病还可以用哪些方法？我不是讲基因啊，你可以用任何的方法啊。就像刚刚说用这个隔离，对不对？用摘有这个隔这个区隔啊，就是间隔来种啊，或者用一个网子。啊，好，讨论讨论一分钟，任何的想法越有创意越好啊，越这一题是可以开放的，所以停止讨论。好，我数到三的时候，请举手。一、二、三。对不起，他们先。好，最快。好，我没有看到，对不起。就每一个木瓜树那边就养一只蜘蛛，然后就可以把害的虫吃掉。啊，想得很好啊！想这个，他用的方法就是。不只是蜘蛛、螳螂啊，什么很多这种吃那些蚜虫的，就会有意识到。好，所有养蜘蛛啊、养螳螂、养什么的这些不算了啊。好，一、二、三，这边请。哎，不是你先举手吗？你要叫他，你举给他。啊，没关系，请讲。不一样的，不一样的吗？不一样的。就是在木瓜附近种植，就是养瓢虫。瓢虫吃蚜虫，他很厉害哈、哦，他知道生物相克的一个原则哈。好，啊，都加分了、啊，来，还没有，等一下，我数到三，一二三，这一个，谁先？你不知道，重数一次，放下，一二三，谁先？请。就种木瓜的时候，用一个胶带把它带好。然后打个结，牙齿都咬不了。那个我们说是隔离的方法嘛，对不对？啊，跟那个网子网式的很类似啊。网子有洞啊，胶带没有。啊，好吧。它的木瓜，可是如果那个它通常哈、啊、是植株哈、啊，整个它吸的时候不是只有一套木瓜，知道吗？它要把整个那个木瓜树通通套起来才有用啊，要很大的。
很大的塑胶袋，因为它吸的时候它传染那个病毒哈，它不一定吸在那木瓜上，啊，好，可以啦，行吧，啊，谢谢你们，啊，很有创意啊，有没有人说今天我不讲这一个我的创意，我晚上睡不着的，可以举手，有没有？啊，停了，没有这样 ，OK， 分组讨论完了以后呢，我们就下课啊，我们现在就是讨论，啊，那个。讲义上有三个题目，就是三题讨论的时间，讨论完了你就写在那个上面啊，三个问题啊，这是小组的团体成绩啊，请记得啊。好，另外呢，你们在讨论的时候我说一下啊，啊啊，预备那个辩论赛啊，就是好，讨论今天是讨论。就预备哈，就今天的这些材料，你回去以后，你们要分组，要预备一下。那你们要分这个，你是要正辩一，你是要猪辩，你是要这个什么结辩哈？我们需要五个同学啊，结辩要一个。好，你们在讨论的时候呢，我们要讲一下那个。你们在每一个组里面，因为今天又有新的同学加入，欢迎新同学的时候，顺便介绍一下大家认识哈，顺便推选一位组长到前面来抽签，好不好？抽签会抽那个，赶快你们现在小组里面就讨论一下，然后推一位到前面来抽签。那现在各组推派一位同学来前面抽签，抽这个是我们要，因为有两场辩论赛，看哪两组先是四月九号那一场，另外两组就是五月十四号那一场，所以请各组先派一位同学出来抽签。好，你出来的时候就是 A B C D 哈，都前面，大家都到的时候才开始抽哈，要有公正性。如果各位同学对辩论赛有任何问题，欢迎寄信来问我们。对，因为这是也是算各位同学可能没有经验，那如果哪里不懂的，就请寄信我们。那最重要的是，请下礼拜各组一定要给我们，就
就是你们那一方，如果你是正方，你就要给我正一、正二、正三，还有结辩的同学名单。另外，剩下的同学，请你们也自己分配说你们的工作是什么。那还有一个项是，在辩论赛完之后，不论是正方或反方，都必须缴交你们的书面报告。书面报告就是把正一、正二、正三，还有结辩的论点整理成一份资料给我们，一组一组一份就可以了。所以这些工作就是请你们自己分配好。所以下礼拜要缴交工作分配表，这样有没有其他的问题？啊，如果没有问题，就各位可以去讨论，耽误到你们的时间，不好意思。